来看看全美排名第一麻省大学食堂11道自助吃什么。今天我直奔面条区，然后今天吃的是日式拉面，配菜有猪肉叉烧、煮鸡蛋、玉米、青菜，还有海苔和葱，都是我爱的，没有香菜，所以我告诉他我全都要。汤底其实有2种，一种是猪骨汤，一种是辣的，它叫担担面汤，它其实是日式担担面，所以我要了猪骨汤，抬走它。接下来直奔亚洲区，今天的第一道菜是炒饭，这个炒饭看起来油润油润的，我挺喜欢。然后是照烧鸡腿，我告诉他给我来一个，先尝一尝，然后再给我打一勺豆腐。今天这个豆腐看起来有一点淡辣味，应该是我爱吃的菜。接下来居然是酱爆茄子，这个茄子我试探了一下，它是那种炒的软软熟透了的，不错，我喜欢，给自己打一点。旁边是可以自己打的味增汤，端上我的这一大盆走了。莫名看起来像国内食堂的饭菜，给我有点看饿了。今天也不干巴，给自己来一杯 Diet Coke。天气逐渐越来越冷，冰块就不加了。平时食堂里都见不到肥肉的，就是唯一的这个菜色里会有一点肥，我觉得它配着吃还挺香的。这个面每天的发挥都很稳定，从来没有翻车过。我觉得它的味道和外面煮的真的没有任何差别，而且配菜全都是我爱吃的，挑不出毛病。然后我亚洲区的这一盘菜，配合着各种菜的汁，莫名的就又变成了一盘盒饭。只能说万物皆可盒饭，盒饭最香。今天这个照烧鸡腿真的很好吃，我们学校做鸡怎么会这么有秘诀？关键是它不是那种我讨厌的超级甜口的照烧味，太香了，混着我的饭再来一大口，里面还有各种洋葱，超级解腻，配上我的茄子和豆腐来吧。我今天远远的就看到我们食堂在排大队，我就很好奇大家到底在等什么好吃的。走近一看，我的天哪，居然是珍珠奶茶！上次中秋节结束之后，我就再也没喝到，我这次为了这杯奶茶又排队了25分钟，终于排到我没有想到今天的奶茶居然是带奶盖的，它的全称是泰式黑糖珍珠奶盖奶茶。这名字真的怎么能不诱人？我唯一祈祷的就是它不要太甜。天哪，这个奶盖给的量我真的太满意了。端上我的这杯走路，坐下立马开喝，感动的我想哭，因为它真的不甜。家人们谁懂啊？一杯不甜的珍珠奶茶的含金量到底有多高？我怀疑他是听到了我们上一次的心声，他把它改进了。这个糖的含量真的很符合亚洲人的口味。这层奶盖也太香了。好，我继续来视察我的披萨区。今天这个白芝士披萨居然有这么多，这一盘也是白芝士，但其实它上面加了一点点鸡肉而已。然后是我最爱的 pepperoni 来一块。旁边的意面区今天看起来不太有食欲，这个粥吧。这里还有一些意面，但是我觉得它看起来很普通。但是我跟阿姨说我要来一块猪肉，这个猪肉看起来真的很诱人。端上我的披萨和猪肉，继续来到小学生快乐区。这里还是有各种各样牛肉饼、烤鸡，然后还有薯条和红薯薯条，我都给自己打了一点。这个红薯看起来真的很甜。我今天决定健康饮食一下，来吃一下自己很久没有吃的蔬菜沙拉，加一些生菜、菠菜叶打底，然后剩下就是自己爱吃什么加什么。是的，这个生菜和菠菜叶都是纯生的，这个西兰花也是完全100%生的，但是都是可以直接吃的。这个菠菜的品种有一点点的区别。我怎么就是控制不住自己想尝试新东西的欲望？这个树莓醋酱我觉得看起来太好看了，所以给自己来了一点。结果吧，它的味道吧，就是怎么会有这么甜的酱汁？我的天哪！按照惯例给大家欣赏一下我的 pepperoni 披萨，它就是最完美的披萨，不接受反驳。我的小学生口味真的最爱这一盘。为了不浪费粮食，我还在这儿慢慢解决我的蔬菜沙拉。今天就到这儿吧，拜拜。